48小时，特种兵是参加亚洲最大的高尔夫展会是什么样子 ？Japan Golf Fair， 简称 JGF， 是亚洲最大的高尔夫综合展会，常年在日本横滨举办。今年参展商高达155家，全球头部品牌以及一些奇奇怪怪但好想要的小众厂商在这里都能看到。那么废话不多说 ，Let's go！ 这次场馆分了5个地区。旁边绿色的部分是一些量身定做的试打区、活动区，还有特卖会。中间3号地区是活动舞台，会有一些走秀、明星采访。第一站，先来到大家都熟悉的 Ping， 现场主推的是他们家的 G440系列。相比上一代 G430， 据说拥有更高球速、更低重心、更好容错，距离表现也更稳。价格方面嘛，1号木含税10.78万日元。再来说说女款。Ping GL14 系列今年2月才刚发售，天鸟人在现场看到真容非常有幸，全套是优雅的紫色 ，Ping 的 logo 也做了圆角化处理，颜值在线，非常卡哇伊。价格和 G440一样，1号木也是10.78万日元。天鸟觉得最有趣的是他们在展台里设了一个小工坊，可以现场体验铁杆的制作过程，据说是直接从工厂搬过来的。比如这位球友亲自上手敲铁杆、调整倾角，然后通过 Ping 的测量数据再微调，整个过程还挺有工匠精神的。日本球友围观热情也高，看得出 Ping 本地化做得很到位。Ping 还单独设了打位区，不过要提前预约。现场会有工作人员根据你的挥杆数据帮你推荐和调整适合的杆头，杆头一排排摆着，琳琅满目，看着就跃跃欲试。服饰配件区，天鸟很中意这个仙人掌系列，不知国内是否有卖。最后小礼品必须入手。第二站，阔别横滨展3年的泰勒美，它的展台比较硬核。C 位是今年1月刚上市的 QI4D 系列，这个系列舍夫勒已经带头使用，国内很多博主也做过重点介绍，就不多复述了。价格和 Ping 一样，10.78万日元。超大的工坊区域和专业仪器，帮你选择最适合你的 QI4D。看得出来，今年泰勒梅的目标很明确，就卖旗舰款。第3站，卡拉威，他们不得了，直接把工坊车开到展厅里来了。主推的是今年1月16号刚发布的昆腾系列，最大亮点是那个 Triforce 3力杆面，复杂名词咱们就不说了。官方给的提升说明是球速快、旋转稳、距离不丢。看得出来，卡拉威对自己这波新品是真的很自信。铁杆这边也上新了 X4G 的系列2026版，据说是为对球的控制特别强的用户而准备。这个系列最早是2024年日本独占发售，直到去年7月才解禁，供应美国市场。可见卡拉威对日本市场有多上心。有个小彩蛋，天鸟之前视频里说 Mini Driver 是未来的大趋势，这次卡拉威直接一口气上了3只 Mini Driver、Mini Buffy、Mini Spanner， 属于是我给你把菜上齐了，你挑吧，语言成真，舒服。现场布置也很潮，放了娃娃机和扭蛋机，虽然都要投币，但队伍排得老长了。天鸟也去凑了个热闹，最后抽到阳光普照奖，嘿嘿。这次比较遗憾的是，没有看到泰特利斯的展位。接着，我们来看看球友们比较熟悉的日本品牌。先说普利司通，宣传海报的 C 位仍然是老虎5只，好怀念啊！接着映入眼帘的是2025年普利司通在日本全国销量 Top 1的球 Tobii JG2。海报墙上除了老虎，清一色是日本本土球星金谷拓实，24年拿下了依云锦标赛冠军的古江彩佳，本地化做得明明白白。和签约明星相关的活动非常丰富，专门设置了一片小区域放签约明星的定制 logo 球，边上还有个明星合影活动，限定每个时段15人，可以跟真人球星合影，现场打一层纪念章，价格5500日元一次。当天还有明星讲座，宫本胜昌和川崎智穗教你怎么选球。天鸟日语水平有限，没听懂几句，但氛围是真好，你们感受一下。悪くないってことが起こり得るので、そういったところを気にされる方はボールを選ぶといいかなと思います。はい、次の。球杆部分，普利司通主推的是 BX 系列，定位中高端，现场试打区人头攒动。
普利司通自己做的挥杆分析 APP， 直接用手机摄像头录挥杆，就能帮你猜动作、找问题，相当于手机里住了一位免费私教。接着来看看美津浓，先插一嘴，日本美津浓和上海美津浓其实是2家公司。如果球友们感兴趣，回头听了专门开一期，把蓝标、黑标、日版、国际版这些陈年旧账翻出来捋一捋。说回展台，有一说一，美津浓是铁鸟这次逛下来，个人觉得做的最用心的，整体设计在线，展台中央还摆了个透明电视。铁鸟查阅资料才知道，美津浓第一支球杆1933年就出了，到现在快100年，确实算得上100年老店。今年他们主推的是这个 JPX One 系列，是2026年1月22号发售，价格9.24万日元。官方说是美津浓木杆新时代的代表作，最大的亮点是杆面用了特殊树脂材料，击球瞬间会软化，像给球凹了一下再送出去。现场展板上也详细拆解了这个涂层的工作原理，你们感受下理工男的浪漫。对了，美津浓的鞋也值得提一嘴，今年主推这款280克的超轻鞋，相当于一个汉堡的重量，穿上感觉脚底装了空气，走18洞跟没走一样。我们来看看做鱼竿起家的Fujikura，展台设计走的是古典艺术风，金光闪闪。2025年 Ventus 系列可谓大获全胜，赢得所有4大满贯赛事。今年 Fujikura 继续发力 Speed Boost， 售价49500日元，技术上加了个双折点设计，简单理解就是杆身2头软，中间硬，挥起来像鞭子一样，啪的抽出去。好处是距离给你抽出来，手感还不会飘。Yonex 也展示了他们的新款服装和新款铁杆、挖起杆。邓禄普旗下的史力胜一面墙整整齐齐摆着他们家1号木的发展历程。另一边是 Marti Golf 联名款球、服装，还有26年首发新款球 X Max， 据说是史力胜史上飞得最远的，能大幅减少侧旋，极大提升出速度。好了，本期就到这里。视频最后也揭秘一下展会费用，单日早鸟票1000日元，每位入场观众还能领到价值1000日元的优惠券，券可以直接在会场买东西抵扣，4舍5入相当于门票免费了。当然，我知道你们肯定会说，谁缺那45块票钱？哈哈，下期见！关注铁鸟高尔夫，带你了解更多高尔夫精彩赛事。